大家好，我是杰西，欢迎大家跟杰西一起收看。今天是9月19日的英文新闻。首先，我们要看到的是一个美国的这个战斗机，好，它之前坠毁了，可是还好里面的人没事。好，我们来看一下，Authorities found a debris field Monday from a Marine Corps F-35 stealth fighter jet that crashed in South Carolina after the pilot ejected and parachuted to safety. 好，authority 就是官方、当局、主持、动词放。好，找到、发现了 a debris field. 好，field 就是区域，debris 就是那个飞机的残骸。那这个 s 不发音的 debris。好，在礼拜一这天，然后呢，from a Marine Corps F-35 stealth fighter jet。好，stealth 就是那个偷偷摸摸的，这边就是指的是隐形战斗机。好，那这个是什么隐形战斗机呢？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叫 Marine Corps。好，这个 P 跟 S 都不发音，这是法文来的。好，Marine Corps。那这是 F-35，这个有研究飞机的人就知道，杰西不知道。杰西，台湾有这么先进的战斗机吗？好像没有听过，我也不太清楚。好，总之呢，这个飞机是怎么样的飞机呢？后面一个形容词子句从 that。好，到这个 Carolina，好，that 指的就是这个飞机呀、啊，怎么样？crashed 坠机，好，过去式在哪里呢？在南卡罗来纳州。好，那 after 这边我们常常讲是原因嘛，好，为什么会要去找那个残骸呢？这个飞行员，好，驾驶员 pilot ejected 就是弹出去。好，他就是知道飞机不行了，有问题故障吧，然后就弹出去。And parachuted 吧，parachute 是那个跳伞，好，就跳到安全就没事，然后到医院，现在好像就是都没事这样子。好，那 is the third event documented as a Class A mishap over the past 6 weeks, according to a Marine Corps announcement? Such incidents occur when damages reach $2.5 million or more, a Department of Defense aircraft is destroyed, or someone dies or is permanently disabled. 好，这是 Guardian 的新闻。好，这起事件呢是第三起了，is the third event。好，第三起事件，怎么样的事件呢？后面是一个过去分词去修饰这个 event。好，which 好，你可以把它想做 was documented。Document 本来这个字是名词，是文件，对不对？它这边当动词就是记录，好，被记录出来的文件是作为 as a Class A mishap，好，mishap 就是一个不幸的事故、厄运、噩耗这样子，好，是一个 A 级的事故，好，在过去6个礼拜才1个多1个半月就三起了，好，according to a Marine Corps announcement，好，那美国海军陆战队就公告嘛，这种事情大事情，他们就要公告。好啊，那什么是 Class A mishap？好，什么是 A 级的事故呢？Such incidents occur。好，这样子的事件，这是你的主词，动词是发生。occur 这个字是非及物动词，所以后面不需要受词了。好，当什么什么时候呢？副词子句在这边。当 damages 是你的主词，就是你的损害。好，reach 是抵达，对不对？这边指的是高达，达到多少呢？$2.5 million，250万就是2.5×30，7000万美金，不对，7000万台币，很多，or more，或者是更多。好，那这边的话呢，它有没有这个逗点 or，对不对？所以这个 when 的话呢，它接了三个，就是等于有三个副词子句，三个子句接在这边。当第一个就是你的。这个损失高达250万美金或更多。好，第二个，a Department of Defense aircraft is destroyed。好，有时候飞机没有坠毁，那可能有别的事故或者是怎么样。好，要修飞机很贵。哦，第二个就是这一次了，这个啊，国防部的飞机 aircraft 飞机 is destroyed。好，毁损了，没了。好，or 第三个就是 someone dies。有人死掉了，or 这个 someone is permanently disabled。好，有时候坠机可能没有死亡，可是终身残废了、残障了。好，这样的事故，所以是蛮严重的。而且我记得我最近看到意大利好像有类似的新闻，然后就是那种
飞机是在做表演的，所以呢，我就觉得说这样表演的飞机有没有这个必要性在呢？啊，可是这个不一样啊，这个是战斗机，可是呢，这是一个危险的，我学要当驾驶，我觉得这是好是也是一个挺危险的职业。好，哎，我们再来看一下，Authorities found a debris field Monday from a Marine Corps Marine Corps 没有 S 对不起 Marine Corps F-35 stealth fighter jet that crashed in South Carolina after the pilot ejected and parachuted to safety. It's the third event documented as a Class A mishap over the past 6 weeks, according to a Marine Corps announcement. Such incidents occur when damages reach $2.5 million or more, a Department of Defense aircraft is destroyed, or someone dies or is permanently disabled. 好，authority 这个字真的太常看到，当局、官方。好，第二个 debris specifying debris，好，debris 就是残骸，通常讲这种失事的残骸。好，field 就是区域，好，学校那个 school field 操场。好，比方说还有什么呢？棒球打棒球的地方，baseball field、football field 这样子。The Marine Corps，好，这个我后来有查一下，这个 PS 都不发音，直到 Corps，好，Corps 的话，这个就是人，很多人这样子，好，一群什么什么的啊，这边指的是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好，Stealth 是名词，偷偷摸摸、秘密行动，所以 Stealth Fighter 啊，这边应该有 Jet，对不起，它这边是 Fighter Jet，好，就是这个隐形的战斗机，隐形战斗机到底是可以怎么样子的呢？好，我们来看一下，这就是这一台 F。35B，好，还有 Lightning Second 这样子，然后呢，这个飞机有没有？它就是从这边弹跳出来，降落到安全。好想去看，好想去。不要理我。好，crash 就是撞毁，名词、动词都是啊，车子啊、飞机啊、坠毁都是用这个字。好，eject 就是弹出。好，大家可以看一下你们的那个。好，解析正在看，应该是这个字吧？没有记错吧？好，因为我的桌上有一台，诶，他没有写。好，有一台那个 DVD 的 player，就是放映机。好，那个按出弹出的，有没有？你那个 DVD 放进去啊，按出来的就是这个字，应该我记得没记错啊。Eject，那这边指的是从飞机当中弹跳出来。好，parachute 就是降落伞，这边动词的是跳伞。好，document 名词文件，动词就是记录。好，mishap 重音在前面，就是不幸的事故。好，我就可以想到那个 misfortune，好，不幸的这样子。好，incident 是事件，好，accident 是意外，incident 是事件。好，所以这个是一个事件事故，到底是怎么样呢？不知道。occur 是动词，发生。好，damage 名词，损坏。aircraft 跟 airplane 一样，就是飞机、飞行器的意思。好，destroy 是动词，那 permanently 就是副词，永久的。好，disabled 这个字是形容词，我们讲 the disabled 就是残疾人士。这样子，好的，那今天的新闻呢？这个今天真是太晚了，对不起，今天太累了。本来还想做一个，就是日本有超过10%的 population 人口已经是80岁，很可怕，10%80岁或更年纪更大了。好，日本政府在礼拜一就说了，好，这是一个很令人担忧的这个里程碑啊。好，这个国家的就是老化非常严重。好，那他们的那个内政部呢，就有发布了。日本的那个 proportion of Japan's elderly，好，日本的老年人的比例，那这个老年人是怎么样呢？Defined as age 65 or above，超过65岁以上啊，还好我不是，我还不到老年人，我还没有那么大了。好，elderly 65岁以上的 is also at a record high，高达29.1。Oh my god，三个人当中就有一个。29.1是快30，快三分之一了。三分之一，三个人当中就有一个人是65岁以上，所以这个国家真的老化的非常严重。所以就是台湾可能会不会以后也走向这样子？所以对于老年人的福利啊什么的，就是真的要花很多心思了。好，杰西之前很喜欢的一个团队队伍的那个一个男那种偶像明星，好，因为他已经年纪也有点大了，大概40-50岁了吧。好，就出来代言那个什么东西，大家猜得出来吗？Diaper，好，尿布是对成年人的尿布。你说，哎，这个啊，好像很丢脸，可是就年纪大了，就是这个东西，他代言出来，就是
就是让你可以穿着很舒服，让你无后顾之忧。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棒的，就是让老年人可以觉得说，哦，我不是觉得很丢脸，我去，因为年纪大就是大家。年纪大之后就会知道很多事情，就是对，就是你就是从没有这个叫什么呢？我的中文就是你没有办法控制的这样子。好，对不起，扯远了，就是今天的，就让大家看一下。对不起，今天实在没有时间跟力气再做了。好了，那谢谢大家宝贵的时间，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新闻。喜欢的话可以帮姐姐按个赞，姐姐有脸书、部落格跟 YouTube 频道。都欢迎订阅、追踪、分享。好，只要是其实每天都在部落格跟 FB 发废文哦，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一下。好，今天有什么废文啊？今天上课真的是好，不讲了，到脸书要、到那个部落格上去讲。好，谢谢大家收看，拜拜。为什么哦，禁止？